的生命，明净温暖如海洋。欢迎全球的观众朋友准时收看因缘小聚。我们在今天的节目当中为大家请到的是文化学者马淑玲马老师。马老师今天要跟我们来讲的主题是贤哉孟子。感恩老师，谢谢谢谢。今天我们讲的孟子啊，讲最有名的一章叫浩然之气。浩然之气呢，在日常生活里大家常常用，比如说这个宋朝最后一个宰相叫文天祥，写过一个正气歌，天地有正气，杂然复流行，下者为和月，上者为日星，愚人曰浩然，佩乎色苍明啊。那这个就是来自于孟子讲的浩然之气。这个养气呢，在中国有两个系统，一个系统是老子庄子讲的柔性的养气。柔性的养气呢，可以用人的身体感知整个天地万物的道理，这种是柔性的养气。那第二种呢，是刚性的养气。柔性的养气在于可以知天下，而刚性的养气在于行天下，行道。那么因此呢，孟子讲的浩然之气呢，这种是一种阳刚的之气。那这一章呢，因为他是战国时代的人，那孟子呢曾经遇到过三个最有名的君王，一个叫齐宣王啊，一个叫梁惠王，那么还有一个滕文公。那齐宣王呢，我们看一下地图，大家知道了齐国在鲁国的上面，当时的齐国是大国，鲁国是小国。那鲁国的孟子呢，到了齐国见到齐宣王，几乎齐宣王要用他，重用他，已经对他很佩服。齐宣王身边呢有一大堆的臣子，简单讲就是孟子好不容易把齐宣王的一种志气眼光抬高了，忽然又被一群小人包围，又把他冻回去了。所以孟子就遇到这种情况。但是有一次呢，齐宣王几乎要重用孟子，而他的弟子就很高兴，就问他说，老师，你说不定很快齐国的君王就会用你做卿相。卿是上卿，相是宰相，也就是重用他的意思。他说这个时候你会不会动心呢？孟子说不会，我四十岁以后就不动心。那这个跟孔子讲的四十而不惑啊，都在四十岁。因此呢啊，在这一章里他就讲，一个人可以不动心，是因为里边有一种浩然之气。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一章讲浩然之气是怎么讲。他说，敢问夫子呜呼长，曰我之言，我善养吾浩然之气。他说，请问老师啊，夫子就是老师了，说老师你擅长什么。那我有两个擅长，一个是我之言，我很能够听得懂人家讲话的那个背后的思想是什么。第二个呢，我善养吾浩然之气。那这个弟子就很想要先问第二个问题，他说，敢问何谓浩然之气。孟子说，难言也，其为气也，至大至刚，以直养而无害，则塞于天地之间。啊，孟子是一个很善于言语的人，口才辩才无碍。可是他在讲到浩然之气，却说难言也。这个浩然之气要怎么养，很难讲啊。那就有点像老子说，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一样。因为这碰到一个很根本的问题，不容易讲清楚。他说这个浩然之气呢，以直养而无害，就是养的要正确，如果方法不正确，那么就养不起来，所以直养而无害。他说
其为气也，自大之刚，以直养而无害。自大之刚就是他阳刚的不得了，所以我刚刚跟各位讲过，中国的阳气有一种是柔性的阳气，一种是刚性的阳气。老子善于柔性的阳气可以知天下，而孟子善于刚性的阳气可以行天下，虽千万人吾往也，就是要靠这种气。所以他说其为气也，配一语道无事馁也，有两个关键，一个是配一，一个是语道。道是什么？道就是自然，天道法则。因为我们人的身体呢是一个大自然，身体包括两个，一个是心灵，一个是肉体。如果肉体养得不好也会出问题，是比如吃饭可以养生，睡觉可以养生，可是如果你不懂得饮食之道啊，要不然就是太饱，要不然就是太饿，要不然吃的就是不营养太油腻啊，总之就会让肠胃不舒服。那同样的，睡觉如果睡不好也会睡得人精神不济，因此呢，有形的身体要养，那无形的一个人的心灵也要养，所以以直养而无害，所以配义与道，这个道字就是自然法则，要依据一个自然法则来养啊。那第二个要配合人文义，中国字在讲义这个字都是摆在下面，孟子强调义理啊，比如说义上面有个仁义，就仁做到恰到好处就叫义啊，那么道如果恰到好处叫道义，公正如果做到恰到好处叫正义啊，那么侠如果恰到好处叫侠义，所以义者宜也，就是恰到好处。所以配义与道，一个是合于自然法则，一个是合于人文法则，那这两个都有了，他说配义与道无事馁矣，要不然就会气馁，就会馁。我现在举个例子来讲啊，比如说大家都打过球，排球篮球都个球，这个球呢如果球的气打得太饱了，轻轻一拍它就跳得太高，可是如果气不足呢打不起来，可是如果你一面在打气，可是这个皮球上面有个洞呢，就是一面打气一面泄气，那就会出问题。氧气也是像这样，因此他说是极易所生，非易习而取之也，行有不切于心则馁矣。那什么叫做极易所生？所以我们叫做极易氧气，易用最简单的话就是对的事情，所以他说是极易所生，就是累积了很多很多对的啊，然后不断的累积，这个气才会养得起来，不是偶尔做一件对的事情，偶尔做一件事情做对了，这个气不能养起来啊。就像小时候偶尔日行一善，做一件善事，但偶尔做一件善事这个只是偶尔，要不断的做，几十年来累积，不断的累积，它才能够累积一个很大很大的能量。慢慢你就会知道人的身体原来就是一个大自然，所以养到最好的时候就有一种顶天立地的感觉。那这个就是他说是极易所生者，非易习而取，不是偶尔做一件对的事情啊。那行有不切于心则馁矣，那关键在于我们的心有没有切，切就是当一个东西对了以后，心里很安，心里很平和，心里很觉得很愉悦，这种感觉就对了。如果稍微有一点做了这件事情心里面有点忐忑不安啊，或者有一点觉得良心有一点不愉悦，因为外面看不出来，只有里边知道，那里边这个感觉呢究竟是对还是不对啊？那自己会感觉到，所以他说行有不切于心则馁矣，那就会馁。这就刚我讲的，当你有一不切于心的时候，外面的人看到你这个人很义啊，是极义，但是呢你自己知道自己养的对还是不对。那如果自己觉得不安心了，有忐忑不安了，就像那个皮球一样，你虽然一直在打气，可是有个洞它就一直漏气，它就打不起来。那因此他说行有不切于心则馁，我故曰告子未尝之义以其外之也。
那我刚刚讲的说孟子常常跟告子辩论，那告子为什么未尝之意呢？说告子的养气比孟子要早，孟子说我40岁就不动心，那告子显然比我还更早不动心。可是告子讲的不动心呢，他说不得于言，务求于心，不得于心，务求于气。他说如果我在外面做事情，我讲的话不得于言，人家都不听啊，人家都不觉得我讲的话是对的，不服气，不得言，我不反省我自己的心，不得言，勿求于心，不去反求诸己。然后呢，不得于心，勿求于气。如果我自己啊，不得于心，勿求于气，我不去随便发脾气，我心里面不高兴，我不随便发脾气。孟子说这两句话里面有一句话不对啊，不得于言，勿求于心是不可以，不得于心，勿求于气是可以的。也就是说别人反对我啊，那么别人不赞同我，我心里面不舒服，可是我这个不舒服不随便发脾气，不去抱怨，这个可以。可是如果我讲的话别人都不听啊，但是我又不反省自己的心，这样对不对呢？这样是不对。他说如果你在外面跟人家讲的话人家不同意，那你回来不会反省自己到底讲的对还是不对。不求于心是不可以，可是如果不得于心不求于气是可以。如果别人都反对你，你心里不舒服，可是不随便出去吵架，不去赌气，那这个是对的。那这就是养气养的对还是不对，用自己的良知可以感觉到。那么养气有四个要注意的地方，这是要领。他说必有是焉，而勿正，心勿妄，勿助长也。他说一个人养气养的对不对呢，用四个检验。第一个检验必有是焉。什么叫必有是焉呢？因为我们刚刚讲气要行，这行天下，问题是人生有那么复杂，你究竟对什么东西有自信呢？比如说像两位对音乐有自信，所以你走到全世界唱歌这件事情你有自信，为什么？因为这是极易养气而来的。如果我是画家呢，那我对绘画有自信，因为这是我从小画啊，画到最后呢啊，我全世界的人都认同我的画，啊，这个是极易养气来的。如果是写文章呢，写文章我的文章不是只有我老师喜欢，爸爸妈妈喜欢，而是天下的人都佩服，那这个是极易养气来的。所以养气这件事情要看对象，所以不是说我一个人浩然之气养成以后做什么事情都有浩然之气，不是这样，是看对象。所以必有是焉，有一个是，就是 你的浩然之气是在音乐上还是文学上还是哲学上啊，还是做人上，那一定有个题目，必有是焉。第二个而勿正，你不要以为天下讲音乐的事情只有你最懂，你不要以为天下讲绘画的事只有你讲的最正确，因为法门是很多。所以我打坐打得很有收获，并不表示我这一套方法对所有人都对，这个不见得。也不能说因为我打坐打得很好，所以别人的方法都是不对，不能这样讲。这个叫而勿正，不要以为我的方法是唯一的，而勿正。第三个呢，心勿妄，就说这个东西呢，你随时随地它都在，可是却不可以助长，那这个很难。一个是心勿妄，就是不可以忘记它，可是呢又不是能够助长它，就是你想要去助长它是不行，可是又不能忘掉它。你看这就是养气的要领。氧气的四个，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一定有一个题目，对什么东西是氧气。所以有的人口才很好，有的人是画画很好，有的人是音乐很好，一定要有个题目。第二个呢，不要认为你的方法是唯一的，别人也可能走不同的路，但是也可以比如说书法，有的人书法写得很好，所以他一定说一定要先从楷字啊，然后一定要从魏碑啊，然后呢第一个要临谁，欧阳询，第二个要临谁，如果你不走他的，他就觉得你会走错，这不一定是。那第三个呢，
不能忘掉，也就是说他是随时随地都在啊。所以 你喜欢写作的人走在路上，即使是看到车上的人，他也会想到啊，这个人的表情，这个人的动作，对人的观察啊。比如说你今天看到一个新闻，马上说这个人的心里面内在内心是想什么，马上就有观察，就是不会忘记，心勿忘。可是心勿忘的人常常犯一个错，就是会助长。所以他就讲了一个助长的很有趣的故事。他说吾若宋人然，不要像宋国有一个啊笨的农夫。他说宋人有敏其苗之不长而亚之者，茫茫然归。说宋国有一个人呢，他老是担心他种的蔬菜或者水果种下去以后呢，他老是长得慢。各位想想看啊，种下去的植物它有一个自然的时间，自然的时间第一个是白天会长，夜晚休息；第二个是春夏会长，秋冬休息，是，对不对？那还有就是说太阳足的时候它长得快，雨水足的时候长得快。嗯，这个东西呢，种菜的人都希望它长，但是不能去帮助它长啊。所以他说宋人有敏其苗之不长而亚之者，亚之者怎么去拔。他说茫茫然归，而且回来以后他把他田里所有种的东西都怎么长那么慢，每一根都拔，每一根都拔，拔的他一天累死了。回来以后为其人曰，就对他家人说，今日病矣啊，说今天爸爸累死了啊，于助苗长。他儿子就问说你为什么这么累，他说我在田里帮助苗在长啊。那结果其子趋而往视之，那他的孩子马上跑去田里看，苗则槁矣啊，你看那个槁字怎么写，一个木一个高，就是树木把它拔高了它就会枯槁了，就会枯槁。所以苗则槁矣，说天下之不助苗长者寡矣，说天下的人凡是种菜种水果的人都希望它长得好，谁不希望他的种的东西长得好，当然都希望长得好。天下之不助苗长者寡矣，很少人不希望他种下去的东西不赶快长，对不对？但是呢，以为无益而舍之者，不云苗者也。那他认为什么东西对苗长没有帮助呢？云苗。什么叫云苗呢？就是把田里的其他的杂草拔掉。因为他脑筋想的都是那个他所种的，比如说我种的苹果荔枝，他眼睛看都是苹果荔枝，但是苹果荔枝的旁边呢一大堆野草，他就不会去拔那个野草啊，因为他的眼睛看到都是苹果荔枝，他不会看到那个野草，所以他不会去云苗。那不云苗，其实云苗对不对呢？因为田的地力就是这么多，如果野草多了，那显然营养就被分掉了，那树就长不高。可是他是一直看到他所种的东西长得不够快，所以他去拔它，拔它当然就叫揠苗助长。是，因此他说啊，以为无益而舍之者，不云苗者也；助之长者，揠苗者也，非徒无益而又害之。所以我们帮助那个苗快点长是去拔它，而拔它的话不仅对它无益而又害之。所以我们现在对于小孩子的教育也要这样子。是，小孩子的语言的成熟是有一定的，可是我们让他看电视，才两三岁小孩子讲的话就像成人讲的话，那个不是他的语言。那很多的爸爸妈妈会觉得很开心，你看我的孩子都会讲大人话，所以他会觉得很开心，他不知道这个叫揠苗助长。那因此呢要顺着他自然的节奏长，只要不忘记就好。但是难就难在又不忘可是又不能助长。是是是，好精彩哦，非常谢谢马老师，感恩老师，谢谢谢 谢, 谢, 谢。
你烙在我胸怀，和山河一起领悟着宽容的大海。我期待你的窗口把灯亮起来，当你我牵着手，手上的书站了起来，我终于相信了每个芽都是爱，在心里面慢慢的在今天艺文专访的单元，我们邀请到的是音乐人王志平来到节目当中。他的作品实在是非常非常的多。他的女儿也让我们非常非常羡慕。有这样的一个音乐家庭，其实是真的是来自于他这么长时间对流行音乐的努力跟奉献。非常谢谢志平来到节目当中。谢谢两位主持人贤伉俪，非常开心能够今天有机会来跟你们聊聊天。是。My child arrived just another day. He came to the world in a usual way, but there were planes to catch and bills to pay. He learned to walk while I was away, and he was talking for I knew it. And as he grew, he said, I'm gonna be like you, Dad. You know I'm gonna be like you. And the cat said, the cradle and the silver spoon.My son turned 10 just another day. He said, thanks for the party, come on, let's play. Can you teach me the flute? I said, not today, I got a lot to do. He said, that's okay. And then he walked away, but his mind never did say, I'm gonna be like him, yeah. You know I'm gonna be like him.非常谢谢志平来到节目当中，其实是好久的朋友啊，真的好久了，一直都在音乐圈啊，你一直非常的认真努力，从你这样一路走来，其实你在小时候你并没有想到说你今天要做一个歌手，要做一个音乐制作人，其实当时你并没有这么大的梦想，可是你现在是华研唱片的音乐总监，你可不可以聊聊这个整个的这个梦想的过程？
对，其实我的个性呢，其实蛮那种船到桥头的啊。我其实对，就像你讲，我从小我从来没想过我有一天会做音乐，只是就是刚好我生在一个音乐的家庭的环境，就是妈妈很爱音乐，妈妈很有天分，很会唱歌。那我两个哥哥呢，都很爱听这个 Billboard， 就好好听很多这个西洋音乐，我就跟着听，跟着听，我觉得就是这样子嘛，就是耳濡目染，嗯，啊，就是很喜欢，嗯，就算我现在白天工作是音乐，可是到了晚上呢，有时候开车啊，或者回到家，其实我还是会继续在听音乐，听可能跟我工作没有关系的音乐啊。是是。就是说我其实就是很 appreciate， 很感谢，就是有音乐这个东西。我觉得音乐真的是大概是造福全人类最简单的东西。所以说你的生命大概就是用音乐一段一段的串起来。绝对可以这么说。哦，你进入海专之后，你就开始去一些社团当中玩乐团了吗？对 对, 对, 对，那个时候就我海专一年级的时候，五年级的那个学长吉他手呢，就是秋秋合唱团的吉他手，那个翁天君老师。哦、那个时候呢，他五年级，我就看他弹，我想说哇，怎么这么厉害？嗯，就跟他学了一些东西。然后那个时候就参加社团，后来就跟我另外两个学长，一个叫曾宝明啊，后来是知己二重唱的其中之一，然后还有沙东鼎也是有，好像也有参加过五等奖，有他们两个一起去参加五等奖。对，我们三个人呢，那时候我才十六七岁，我们就那个时候在这个西门町啊，还有公馆的，就是那些民歌餐厅，我们就表演。是是 是, 是、嗯。那个时候我们可以算是同事，因为我也在这些民歌餐里面唱过。对，什么稻草人啊，蓝调啊。对。之后你也和庾澄庆共组乐团哈。对，那个时候是因为张宏毅老师，我一直说张宏毅老师是我这辈子真的恩师，就是因为他我才会进到这个行业来。是那个时候张弘毅、张毅、杨慧珊他们那个就是玉清嫂是需要一个主题曲，然后他们就帮我们就组了以哈林为首的一个 band 叫做角钢联盟，唱了那个玉清嫂的主题曲叫风筝。那我在里面是弹 bass 的，然后后来那时候我还没进到张弘毅老师的就是他的工作室。然后后来我们录完这张专辑，就是电影配乐以后呢，后来又过几个月以后，也是哈林他介绍我去，他说张老师那边要助理，你想不想去？后来我就去那边，就跟张老师就学了很多这些 MIDI 啊，一些基本的这些比较小的 case 的案子啊，帮着他做，后来他放心让我做。那段时间对你来讲是辛苦的吗？是摸索的？完全不辛苦。可是我记得那个年代呢，一天到晚都是熬夜，都是熬夜。我还睡在张老师的办公室里面，还碰到地震，还整个那个墙上的卡带整个倒下，还打到我身上。哇！还做到那种像什么铜铃眼那种配乐，自己配到都很怕，自己吓自己。对，其实，在那个时候，其实二十五六七岁，其实一点都不觉得累。就一直做很多，其实跟真的做音乐也没有太直接的关系，可能有些要配乐弄一些效果啊。其实呢，回想起来那些真的都要感谢有那个环境，就是张老师放手让我做这些东西，这些东西都是跟你以后当制作人有非常密切的关系。就是说这种敏感度，对每一种乐器的敏感度，对编曲的敏感度，对歌声的敏感度。是，我想那个是一个很特殊的年代、啊、对，因为那个年代像张老师从国外学回来的人几乎就是凤毛麟角，就是一两个，对，大部分就是无师自通，对，就是必须要像有这样你实作的经验，对，你就进入这里面，然后你就去学，是，那而且工作量很大，那时候唱片量一年发不知道有多少，对，那个时候呢常跟张老师就跑录音室啊，在那个年代或是更早以前，我听他们讲那种还有一天就录一张专辑的，是，就是早期的乐队就进去就指挥，就一天就把它，是，因为我记得早期乐团要一起就只能录两轨，打鼓的是是你出错，所有人都得重来，对，对不对？那谁错了，全部都得重来，你害了所有人。但是我觉得那是一个美好的过程，就是对于一个像你这样的一个天王级的制作人，其实你没有经过那个过程是没有今天这样的一个。对，你可以谈的就是说后来你其实制作了非常非常多的
非常经典的专辑，你怎么跟这些音乐人去合作，怎么让他们能够把他们的最好的一面或者最好的作品给呈现出来？其实我比较希望就是说艺人歌手其实你可以有你自己的想法，当然除非很特定的歌，比如特定的曲风一定要这样子，我可能事先要跟你沟通，如果你没有唱到这样的节奏这样子的转音，我可能会就是 push 你 就一次一次再来。那当然做这种就是说实力派歌手跟偶像歌手当然有很大的不一样，就是你做偶像当然要一遍一遍的来，那实力派歌手呢，我通常不会是说很硬性规定你们要怎么样，因为呢我对音乐的感觉或是对音乐的标准呢，我觉得 feeling 感情对我来讲是摆第一，你说音准啊，然后有时候有些 beat 有些瑕疵，其实对我来讲，我觉得反而有时候瑕疵对我来讲是好的，我会故意去挑那个 take， 就是有点声音稍微有点哑一下，我觉得那个才是自然啊，就是有人的那样的感觉，我不会说一定要去把你弄到最完美的哈，当然就是说你能够唱得很完美当然很棒，但是如果有好几个 take 让我选的时候，我其实会比较选择那种稍微有一点点那种比较自然的东西，对对，不会说每一个都晶晶亮亮的好漂亮没有瑕疵，对。Like a man, I just have to say, son, I'm proud of you. Can you sit for a while? He shook his head and he said with a smile, what I really like it there is to borrow the car keys. See you later, can I have them, please? And the cat's in the cradle of the sea.Together then, that you know we have a good time then. I've long since the time my son's moved away.I call him up just another day. I say I'd like to see you if you don't mind. He say I love to death if I can find the time. You see my new job's a hassle, a kiss of the blue, but it's sure nice talking to you, Dad. It's been sure nice talking to you. And as I hung up the phone, it occurred to me you've grown upJust like me, my boy was just like me. And the cats in the cradle and the silver spoon, little boy in blue and the man on the moon. When you're coming home, son, I don't know when, but we will get together then, then. We're gonna have a good time then.这是实力派唱将艺人，我想在你的这个音乐总监这个位置，你会需要去面对各种不同的这个类型的这个音乐人，像包括像这种创作型的艺人的话，你们会怎么去看哦？其实我很喜欢跟创作型艺人合作，就是呢，因为我觉得他们对自己东西很有想法，非常有想法，有诚意，只是说他的经验或是说他的成熟度没那么好，我们只是在把它包装。把音乐再把它弄得更成熟一点啊，当然也不能破坏它原有的感觉啊。那除此之外呢，其实有时候也刚好反过来，就因为他太有想法了，有时候我们制作人想要帮他再重新再做一些什么东西的时候，他很抗拒，有时候他会很坚持他的啊。但总之就是说，我还是比较喜欢跟这种有音乐想法的人，是就彼此的碰撞，或是说你否决我想法也没关系，你可以说服我，或是说你有更怎么样的想法啊，其实可以沟通。那其实呢，我一直会觉得，其实音乐的这个市场里面呢，最后还能走最远的，然后就是说卖到最后还能继续做下去，应该还是创作歌手。是。谈谈像一些创作歌手，比如说很特别，比如像伍佰，他们。或者说像陶喆，你碰到他们的时候，
可能都是在刚开始最开始的阶段，他们对音乐的态度啦，或者说他们可以走这么久，或者说他们的创作可以源源不断，你的观察是他们拥有什么样的特殊的特质？因为我觉得他们这些人呢，其实都就是说很敏感度，哦，我觉得他们不是单单做音乐，我相信他们对他们的人生、朋友、家庭、社会的观察，可能他们要诉说一些什么东西，他要关怀一些什么东西，那我觉得呢，这些其实是很棒的。音乐其实我向来觉得音乐绝对不单单是音乐，它一定是文化、人文、历史啊，亲情、友情，都是这些创作人的就他们的素材。那我觉得特别像伍佰这种就是很在地，我觉得他的 roots 他的根这种东西，草根性，我觉得特别能够在他的这种摇滚蓝调的音乐里面，真的是除了伍佰之外其实就没有别人。对，那陶喆更是特别，爸爸是从小听西方音乐的，妈妈是唱评剧的，然后再加上他从美国长大的，吸收这些养分，所以他的东西呢其实就是让人家第一次 一听到，你就会觉得哇，怎么会有这么特别的。是是是，所以说我常常讲说做音乐真的要去感受人生。 是就是你不是宅在家里面写东西就可以。是，也有很多音乐人其实是你在第一眼见到他的时候，接触到他的作品之后，然后慢慢才发现他其实是有非常澎湃的生命力，啊，像张震岳也是，啊，可不可以谈谈张震岳？其实那个时候第一次碰到他还在高中生，你看他就是毛头小子。是，我记得那时候要跟他对 key 的时候，他就来我家里面，哇，他就坐在我家，他就把玩我那个 BB 枪拿起来这样。当然了，小孩子如果是你真的就是要很严肃对待他，你就告诉他来老师家，来人家家你要好好坐好，你不要看到什么东西都要拿来玩的。那表示说其实他就是一个很淳朴的一个在南方澳长大的一个，然后又在山边又在海边，其实这种其实他就是天分。Even 就是他当了兵以后回来以后，其实他东西还是这么样的自由。是啊，其实就是从音乐就反映他这个人嘛，就毫不做作。我们常常在讲说个性，真的是音乐没有个性，你很难红，很难做。像我们刚刚讲这些，其实都非常有个性。不管是音乐有个性，人也非常有个性。是，个性也许有好有坏啊，但是总之你的个性是鲜明的啊，反映在你的创作，反映在你的音乐上面。其实出来的东西就会很特别。是是是，也谈谈你的这个女儿啊，非常的成功，若琳真的很棒啊。谢谢，真的很棒。你怎么带她的呢？其实真的，我从小到大可能就是家里面的，像我前一代，我妈妈、我哥哥放的音乐，我在吸收而已，他们也没有教我。那同样，我的女儿也是，她就在这样的音乐环境长大，家里面有音乐，她自己开收音机有音乐。开车送他上课的时候，车上会放音乐。其实到他14岁，他突然拿他写的歌录好了给我听，我也吓一跳。那我根本没想到他就是突然会写歌，而且他的 vocal 蛮特别，就是偏低的这样的东西。可是我从小就知道他很喜欢这些 Beatles、Queen 这些很经典的，就是这些音乐。那我相信这些也是他因为听了很多。这个音乐就是转化变成他音乐的养分，所以至于他后来他要从事这个音乐的时候呢，他可以有些这些东西。不，我觉得他应该是受你影响，因为在他那个年龄的小孩是不太会听这些音乐。哦，当然，因为你听你喜欢这些音乐，所以他是跟着你听，然后受到这些音乐影响。对，他的确真是比较起来，就是说他是不听。他们同年龄的人的那种 pop 的那种音乐，他就是听这些，而且到现在他依然还在听这些音乐。是，你会怎么样跟这个流行音乐界的这个新人啊，包括你的孩子啊，他进这个行业，你会很担心吗？譬如说他真的有他的复杂程度，而且有他的这个高压力。当然一定的嘛，尤其是现在网络发达这些。这些网友们，对不对？动不动你不管做的音乐做好做坏，其实都会有人来然后评断你。所以其实就是你要经得起这些，就是这些人对你的批评。我常常讲说做音乐啊，是不一定要做摇滚乐的，但是一定要摇滚的精神。是，摇滚精神什么？就是往前，就是做自己。就做自己。当然这个有时候很难，因为你的音乐你做自己，并不一定是
大众所喜欢的、嗯哦、可是呢，如果你坚持你做自己，真的我觉得通常成功都是给到坚持到最后一刻的、嗯哦、其实呢我会觉得就是说要从事这个或是已经在这个行业，当然你要了解这个整个生态、嗯哦、但是我觉得最重要呢其实还是要做出你自己，就是、其实如果你都是跟放眼望去跟大家一样、嗯、其实你也会很辛苦、啊嗯、大家会拿你来跟同类型人比较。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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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s breaking my heart, you're leaving. Baby, I'm grieving. But if you wanna leave, take good care. I hope you have a lot of nice things to wear. But then a lot of nice things turn back now and then. Ooh, baby, baby, it's why it's hard to get back.Just upon a smile. Ooh, baby, baby, it's wine. I always remember you like a child. You know, I've seen a lot of what the world can do, and it's breaking my heart in two because I never want to see us sad.Don't be a bad girl, but if you wanna live, take good care. I hope you make a lot of nice friends out there, but just remember that's a lot about envy. Well, ooh, baby, baby, it's why it's hard to get back. It's just a bonus smile.Remember you like a child, girl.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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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我一直觉得在华语流行音乐界，尤其像你们在当中做这么重要的这个工作哈，这个又要有市场的这个考验，然后又要有这个创意的考验，这人性所有最细腻的情感你们都是抽丝剥茧的在看，所以你们才能够让这个华人的这个音乐可以走到这么的前卫。哪里哪里，没有，就是说因为我觉得这个已经变成一种技术的养成的时候，经验的累积以后就变成本能一个反应，然后再加上这几年做评审，其实我有时候还蛮不喜欢做评审，评审就是要挑人家毛病。所以我们做音乐的时候也是，其实做音乐应该要很开心，应该要欣赏里面每一个乐器，每一个歌手唱的每一句，或是混音好的每一个这个。可是我们就一直挑，哎呀，这个要不要再大声一点，再小声一点？这个要这个多了，把它拿掉。哎呀，可是这个要不要往旁边放一点？反正每天就是在为了更完美。对对，其实有时候其实是想多了。我们常常的经验就是最后还是回到第一个 take 其实是最好，就是最 fresh， 然后就是因为有时候就是因为我们懂太多了，就希望要一直要去改它，把它变成怎么样。市场的风向球变得很快，是，然后流行的东西变得很快，甚至是说现在的音乐跟可能跟你养成自己的音乐的时期也完全不一样，那音乐风格天差地远的，你怎么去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去掌握到一个音乐的元素，而且去把它最好的精华给呈现出来。其实呢，我常常都会觉得，就是说我比我同年龄的人其实更接近年轻人，所以我常常其实我会也不能说放下身段，就是说我会让自己其实更跟年轻人能够接轨。当然第一个我会听现在就是最流行的东西，好，现在年轻人听最多的东西。然后第二个呢，其实也会尽量用他们的心态去啊，可能有时候你会觉得这个音乐其实还蛮幼稚，这个东西其实没有什么养分嘛。可是后来发现，其实这个就是现在这个市场，就是这些年轻人，所以你要怎么样去
你要去接近他们，了解他们，然后也觉得这些东西其实是他们有可取之处，就是你要试着去挖掘这些音乐或是年轻人的想法，跟他们做了沟通以后呢，我觉得这样子的心态才能一直保持在跟年轻人合作，然后做这类型年轻的音乐，而且才不会觉得落伍了。是，好，我们要非常谢谢志平老师在节目当中来，在这么忙的这个工作当中，能够到节目当中来接受访问，非常谢谢你，谢谢。Baby, I love you, but if you wanna live, take good care. I hope you make a lot of nice friends out there. But just remember, there's a lot of bad. And beware. Ooh, baby, baby, it's why we're. It's hard to get back, just upon a smile.Always remember you like a child girl.